哎呀，你别在这儿晃来晃去的，晃得人头晕。嗯。我知道你现在很激动，但是你得冷静。你不觉得太巧了吗？卓卓救了一个人，刚好就是文文。程警官不是说了吗？细节都对得上。等咱们自己问问吧。文文，那我们就带孩子先回去了。